大家好，我是张靓颖。张靓颖，中国流行女歌手，代表作《画心》《我相信》《我用所有报答爱》《终于等到你》《我的梦》《印象西湖雨》《That's My Shoulders Off》《八零八》。出道14年，累计发行8张音乐大碟，获得来自中国、欧美等数十个国家地区超300组奖项。她是首位登台维密大秀的亚洲歌手，也是首位演唱好莱坞大片全球主题曲的中国歌手。暌违5年，2019全球发行个人首张英文专辑《Past Progressive》，音乐能量持续发声，记录最美东方声韵。对。